好，听众朋友们，欢迎大家回到我们澳洲东方华语电台。今天是2017年的1月14号星期六，农历是12月17号啊。好，那么今天呢，下面就开始给大家做那个我们的悬疑综述节目。好，下面就开始解答听众朋友问题。喂，你好。喂，你好。喂，没办法了。喂，喂，你好。哎呦，师傅，真的有救了，台长，台长，师傅。师父菩萨保佑，菩萨保佑，让我打通电话。最近家里不是很好，小孩子也在学校不是很好，我很着急，我就拼命念经。但是我也腰痛，然后我小房子烧掉会好一点。我家小孩子也是背痛，他说妈妈腰痛，然后他晚上睡觉说妈妈好冷，我心里很害怕，太脏。你们家里有灵性呀，好好给家里房子要经者烧呀。师傅，我跟你讲，我们家房子好老了，很多年以前人家就说叫我们赶快搬走，但是我家的先生他就是不相信，然后我们家也出了很多事情，你知道吗？这没办法，我遇到不相信嘛。师傅，我问你一句话，你不相信，你有什么办法呢？一个人不相信，但是我坚持了一年了，师傅，我每天我不能跟你撒谎，我每天都努力学佛念经，一直都很诚心，我很感恩师傅，你知道吗？但是我们家房子好厉害，你知道吗？昨天我有想，我马上就念一张烧给他，然后今天又想，你知道吗？我刚刚又在给他念小房子。你怎么不你怎么不住到坟堆边上去啊？你天天烧小房子都没用。你可不可以给我开示一下，我应该怎么做？跟我讲一讲家里，我把这个录音给我家先生听。我是73年属鼠的，看我的身体和家庭。一个个都是这么不开悟的人，我怎么跟你讲呢？你说我怎么跟你讲呢？你现在不相信有什么办法呢？你非要等到他，你非要等到他鬼压身了，你才相信啊？他那个人我真的不好讲，我没办法，我只有坚持念经，我相信菩萨。我可以告诉你一句话，你要不是念经到今天，你们家早出大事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对对，师父说得很对，他已经出过车祸，你知道吗？我已经跟他讲过，但是他说我有病，我也不敢讲，你知道吗？我一直念姐姐咒，今天早上他也冲着我发火，我就望着他，我一直都心平。记住了，有些话不要讲了，没什么好讲。谁是该什么命，有什么好讲的了？你现在是这个命，你现在嫁给一个不相信的人，那么你只能跟着他一起。你要是师父，我，你不要叫我，没有用的。我跟你说的，你自己的业障太重，你有什么用啦？你叫师父有什么用啊？你自己只有好好的帮他自己，帮他来化解冤结。有什么用啊？你告诉我，你自己要很努力，很努力的，明白了吗？对，我一直拼命努力，对，我听师父的。你现在就是这个命，有什么办法？很多人，我告诉你，还有很多人嫁给关在监狱里的老公呢，有什么办法？老公抓进去了，你怎么不要他？你自己受业，他的业你背咯。你难道嫁给他你没有业吗？你肯定有业的，你上辈子一定欠他的呀，有什么办法了？师父，我从小就信菩萨，信观音菩萨，我也梦过观世音菩萨，然后以前菩萨叫我不要嫁给他，我就是后来他一直追求我，很那个，我就你说怪谁了？嫁给他了。你说怪谁吧，你讲啊，菩萨话你都不听，那你听谁的话了？很多年以前，我很小的时候就梦到菩萨师父，然后我一见到心灵法门，我就喜欢的不得了，马上就念经，然后的师父不停的在我梦里面出现，我梦到师父真的无数次了，师父。有什么办法了？只有好。可看看我的身体吗，师父？身体一塌糊涂，肠胃一塌糊涂，妇科一塌糊涂，腰也不好，
有一个肩膀都酸痛。对对，右边。啊，还要讲啦。对，师傅。你几乎，我告诉你，像你这种人们，能够到今天，我告诉你已经不容易了。你这个忧郁症很严重了，已经。嗯。对，师傅，我，所以我就拼命念小房子念经，要不然我都不知道自己该怎么办了。你碰到这种男人有什么办法了？有什么办法？你告诉我。菩萨就叫你，你刚刚自己说菩萨叫你不要嫁给他，你嫁给他干嘛了？你愿意嫁给他，你就要承受，听得懂了吗？那怎么办？有什么办法？没有办法。给我当小房子。没有办法，只有慢慢念经，化解你们的恶缘，有什么办法？啊、菩萨救你，想改变你的命运，改变不了。就像我现在叫很多人相信，他相信不啦？你叫你老公相信啊，你叫你老公相信，你老公相信不啦？师傅，我每天都念经，我很相信。那我还要多少张小房子，发生多少条？你吃饭，你老公会饱不啦？你现在很多的麻烦来自于你老公，你知道不啦？哦哦。你说你老公肚子饿了，你来替他吃饭好了，你会饱不啦？嗯。嗯，个人的冤结，个人了啊，你没办法的，是你嫁给他的，所以你就必须要帮他消灾解难的，你就必须帮他念经啊。哦，我每天给他念13遍心经，好有解结咒。没用的，小房子不念没用的，业障这么重。哦，还有，我们家真的是好厉害，台长，房子。不是房子。你要记住，你跟你老公两个人没有灵性的话，他会到你家里来的。你说说看，一个人你不欠人家，人家会跑到你家里来的。嗯，师傅，那我还要多张小房子。一直念下去，念到你家里好了为止。你要搬家的，你不要跟我讲，没什么用的。你说菩萨都救不了无缘之人。可是我很信啊，师傅，我坚信啊。师傅来我梦里好多次啊，师傅，我梦到你真的无数次啊，我学佛一年，师傅都一直不值得来我梦中。你可慢慢慢慢都很努力。你慢慢慢慢我刚刚还在这里。哎呦，好了好了，我也不讲了，没什么好讲。师傅讲，请讲。师傅请讲。你讲好了，我不要讲了。你打进电话来是我让我来听你讲的，所以我就多听听你讲。我想听师傅讲，只有师傅可以救我。你就这种人，这种性格，就这种命，就这么。我改，我就说改。你改了不啦？我一直努力改。你学了几年了？我会一定改。你学了几年了？我学了一年，师傅刚好一年了。一年你改了不啦？对。明年你改了多少？你说我，你骂吧，骂我吧，我听你的。我才不会骂你呢。师父，自己好好的改毛病吧，真的。我刚刚还在这里望着在佛台前念经，望着菩萨念经，念心经，然后就打通了。我告诉你，你这种福德会越来越少的。我就跟你讲这一点了，你这个。我该怎么做，师父？求求你了。跟我讲有什么用？我已经教给你了，许愿、放生、念经，这个三大八宝。我放生多少条鱼？对，还要放生多少条鱼？一直放下去。师傅，可不可以看看我的图腾是？白色的。哦，白色。然后什么时候会搬家？不知道。你好好把你老公的业还清吧，还不清的话，他有的搞你的。哦，所以我也就觉得奇怪，我这一年我这一天都不敢懈怠，我每天都4点多起来，这几天我都早上我就4点钟就起来，我都一天才睡4个小时，我就拼命念经。你的孩子功课不好，你天天早上3点钟起来好了，你看看3点钟起来你来做功课，你看看你儿子功课会不会好？一点不生智慧的，一点不长智慧的人。怎么学佛啊？嘴巴嘛不停的讲呱呱呱呱呱呱！你看你就打通电话到现在，你讲了多少话了？你这种人，人家男人会喜欢你的。你知道什么叫高贵啊？你知道什么叫言多必失吗？
哎呀，可怜的人呢，真的无语啦，真的就你这种性格人家会看得起你的。少讲话多念经，话少的话人家会尊重你，会看得起你。学不学了半天就是呱呱呱呱呱 呱，你看看，你再把录音拿回去听听看，你讲了多少话了。师父师父、我很念经的、我很好的、我怎么样怎么样。哎呦，可怜的，就你这种沟通方法，你老公会听你念经的，你老公会相信你学佛的。把你自己管管好再去管我吧，他心里想，就你这块料，你们师父都好不到哪里去的。师父师父了，不要再叫魂了，好好的把白话佛法看看。你从现在开始少说话多念经，不管做什么事情你就少讲话，你看看他以后尊敬不尊敬你。像个婆婆妈妈，像个婆婆嘴一样的，人家男人会看得起你的。想不通的，真的。你少讲话，你看看他看得起看不起你。你不讲话，你看看他害怕不害怕你。人家怕鸟还是怕老虎啦？老虎不讲话的，那么鸟整天在呱呱呱呱呱呱的，不能话太多的，听不懂啊？好，对不起，师傅，我一定改，我一定好好改毛病。可不可以师傅加持我？我和儿子报了新加坡法会，请师傅加持我们，让我们顺顺利利、平平安安去到新加坡法会。你已经蛮好了，你老公能够不反对你，让你们两个去，你已经有很大的福分了。就是因为你们家里这个老房子，我告诉你，灵性跑不了的，因为任何的老房子里边死掉的亡人都是在里边的，房子越老，死掉的人越多。他不会跑的，因为这块地皮是他的，你再造新房子他也是在里边的，所以你没有办法的。所以你老公不愿意搬，那么你就受苦了，就这么简单了。听不懂啊？对，是，所以你现在只有念到他开悟，念到他想通想明白，你才能搬家。你搬家了嘛，全家才好。好，你现在现在你又没办法让他马上搬家，那你只能慢慢念，念到一直说服他。说服不是靠你哇哇哇哇哇哇哇讲了，少讲啦，省点力啦。我是没办法，我不讲像你们这种人怎么好啊？你以为我这么要讲啊？哎，师父，谢谢。他已经，其实我学一年，我们家已经改变好多，已经好很多。好好的改了。他现在。对，我会一直努力下去，师父。我已经报了新加坡法会还有澳门法会，求师父加持我，让我两场法会都能够顺顺利利去到。好好的把点功德给你先生一点吧，你再不给他的话，他不知道下次怎么样呢。我一直跟他讲，但是有时候我跟他讲他，你跟他讲你是谁啊？他会听你的，话都讲不清楚的人。想想吧，你跟他讲了，你跟他什么缘分呐、啊？恶缘。好啦，你知道恶缘的话，你还跟他讲啊？你叫个黄鼠狼去跟鸡讲呀，马上把鸡都吃掉了，呱呱呱呱呱呱。我师傅，我的手会发麻，有时候脚也会发麻。吃丹参片。每天吃几粒？我想问一下师傅。赶快吃啦！每天晚上先吃三粒，睡觉之前。活血化瘀的，你再不吃的话，你要中风的。因为一个女人整天压在心里，整天生气，整天想不通，很快就要中风。听不懂啊？嗯，好。好了好了。还有我的那个血液血浓度，我已经吃素一年了，师傅。给我看一下，我吃素吃的干不干净？吃素干净没用，现在跟你说，就是你欠你老公上辈子的，你要帮他背的，没有办法。就是一个人说，我自己行李没有，但是人家说来，我一个大行李你来背吧。好了，你还是背这个行李，听得懂了不啦？听得懂。
师傅，我念经以后自己其实身体比以前好很多，你知道吗？但是还是有些毛病，头发掉得好厉害。师傅，可不可以给我看看我的头发，头上有没有？看什么？有什么好看的？头发，你看看你这辆车是几几年的就知道了。你现在几岁了？身体会越来越好的，只会越来越差。要不是菩萨保佑你的话，还身体上，哎呀，其他都蛮好，还有一点小毛病。你以为你几岁啊？一点毛病，哪个人身上没毛病啊？很多孩子生出来身上就有毛病了。嗯，自己好自为之了，不要让大毛病发出来，已经蛮好了。小毛病嘛，只能随缘了，有什么办法啦？我没毛病，我还请你们背得来，浑身都是毛病的。你帮你老公背一点吧，你想过得舒服一点，就帮你老公多背背，没有办法的。谁叫你嫁给他的啦？这不就姻缘吗？不叫果报吗？对，你好意思讲呢？哎，我也是。你去看看监狱里面的人，个个都在忏悔呢。啊，我爸爸妈妈叫我不要犯罪，犯了，犯了嘛，吃苦头呀。你嫁了嘛，你现在吃苦头呀，活该。有什么办法？哼，改变了，改变这么容易的？想改变这么容易的？改变嘛，帮人家背呀、啊，听不懂啊？好了好了，没时间给你了，结束了。给我看一下，看一下我们家孩子吧，他腰疼，06年属狗的。给他，你们家里这么多灵性，看什么？有什么好看的？好了。那怎么办？房子要精神要精神。一直念家里房子小房子。师傅，还有一个梦，就是我父亲，他我你梦到他。死掉了，可不可以帮我看一下07年走的林成杰？好了，看都不要看的，投胎了。他在哪个道？投胎了，一般的在梦里死掉了就是投胎了。让我看，但是我一个侄子他说梦到他在一个庙里面。是投胎了，讲都不要讲。投胎了，嗯、在哪里知道吗，师傅？你要怎么样？告诉你在哪里去找他。不是，师傅，可不可以给我开示一下爸爸，然后把这个录音给家里人听，让他们都相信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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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没办法，我没办法背，帮你家里背这么多页的，你自己帮他背，帮家里去背背吧，好吧？因为你们家里这种人都不相信的，我就是讲了他都不相信的。好了，再见了，好吧？好好念经，开开智慧了，再见了。那我、啊、我自己压多少张小房子，身上还有灵性。一直念下去，念到你好。听得懂了吗？几张小房子没用的，你这种人好好改你毛病了，吃苦就是宵夜。好，好好听听师傅的录音了。好了，再见了。好，嗯、再见，谢谢再见，师傅。嗯。喂、哎，怎么不开悟的，真的要命。开悟的来了，接下一个开悟的。念呀、啊，再念呀、啊，念下去啊！请提神咒吧，请提神咒。台长吗？是啊。师傅你好。我在听你念经呢，念得蛮好听的嘛。哎呦，我以为没打通呢。哎呦，我这个声音很小。啊。感恩师傅，感恩观世音菩萨。啊，念着念得蛮好听的。辛苦。哎。师傅，麻烦你帮我看，帮我父亲看一下图腾好吗？讲吧。1933年属狗的。还活着是吧？1933年属鸡的。还活着是吧？啊、哦，对对对。怎么随便？你爸爸的生肖随便变的，一会儿属鸡，一会儿属狗的，眼睛一眨。哦、错了，我妈妈是那个。一个狗变成鸡了。
33年属鸡的。33年属鸡，对对。看什么啦？他有那个，他那个幻觉特别严重，然后他说老有人打他，晚上不睡觉，他说老有人打他。你现在念经？反正好几个人说打他。那天。你现在跟师父修了多少年了啦？我修了蛮久了，我修了5年多了。修了五年多，你连这个都不懂的？你现在讲给我听，你爸爸这个叫什么，知道不啦？那个灵性也在身上呀。好了，还不知道、嗯？你听你爸爸讲什么话，声音变调不变调，你就知道这个灵性怎么样了。因为灵性有时候在他身上会把自己自报家门的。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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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他我们是取了2000多张小房子，然后放在你爸爸，你爸爸这个非常重度的忧郁症，听不懂啊？嗯，他是很严重的啊，我觉得是。我告诉你，已经被灵性控制住了，听得懂不啦？那他身上有几个灵性啊？一个。一个啊。经常打他。哦。我告诉你，那天晚上脑子坏了，他说有4个人打他，4个人打他，人家拉来3个不可以的。哦，那是什么样的灵性啊？什么样的灵性？是一个男的。嗯。你爸爸上辈子一定欺负过人家，骗过人家。哦。听不懂啊？那是上辈子的冤结是吗？啊，你看，我看见四个了，还有一个根本不是人，是一个动物，啊、嗯，是不是一只狮子还是老虎？对呀、啊，狮子。我昨天晚上做梦。做梦，狮子听不懂啊？是狮子吗？啊！我昨天晚上做梦做到一头狮子，然后睡在我旁边。好了。然后我打了他一耳光，然后他就对我吼。对了。然后我就摸了他一下，很轻很轻的摸了他一下，他就变温顺了。变温顺，变，然后就弄来弄去都是我不知道他，都是你们家里的亲人过世的亡人，听不懂啊？啊？好、啊，那头畜生了？那是。你爸爸一定得罪过人了，一定。我爸脾气非常不好，讲都不要讲。你爸爸脾气的，你爸爸，我告诉你，你爸爸嘴巴害人。不但脾气不好、嗯、嘴巴乱骂人，乱讲人家，造谣都会。他嘴巴比较厉害。比较厉害。嗯，是的。嗯。自说自话嘛，我没讲话的就是的。还捂着呢。啊。讲啊。啊，那师傅，那我爸这个现在怎么办呢？给他念小房子啊。我打算带着他去参加新加坡法会的。你带他去参加新加坡法会吗？要当心。嗯。听得懂吗？就是要看他，就是要看他自己这个灵性要许愿，你才能带得动他。否则的话，很多人身上的业障嘛多得不得了，啊灵性嘛多得不得了，到了那里自己又不许愿说要还，好了。想要菩萨来压他、嗯、那些灵性马上给他颜色看，当场就在那里发神经病，听得懂了吗、哦、要给你爸爸许愿一共多少张？那要多少张啊？像你爸爸这种没4000张根本过不来的。几千？4000。有4000啊、哎、哦，念到好为止、哦、就是说念到彻底好了要4000张，听不懂啊？哦，4000张。我们有的佛友，人家念了6000多张，孩子才好了呢。哦，我前面数了2000多张，怪不得不够了，怪不得他好像没什么，没什么大改变。是你自己念的？好像有时候还反而更严重。是你自己念的？我哥还有我妹妹。都相信不啦？嗯，我哥、我大哥、我还有我那个妹妹都修的。啊、哦，就是告诉你要多给他念了，没办法了。嗯。那就4000张，那全部写我爸名字的药经者就可以了吗？就是啊，只能这样啊！你爸爸业障太重。
我现在看到你爸爸上辈子还打过猎。还打过猎啊？嗯。哇，怪不得他枪法很准。反正现在他现在很不搞，很不好过，日子很难受。我告诉你，他嘴巴里经常会叫的。嗯，他反正有时候我就觉得不是他自己。嗯、现在知道就好了，好好念掉吧，否则没那么容易的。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嗯。之前都在那放生2万条，我数得够吗？差不多，放生倒没关系。差不多是吧？主要是小房子。那他礼佛一天要5遍吧？要。嗯，好。好啦。那其他的经文功课呢？没有的关系的，最主要小房子。最主要小房子，好的好的，好吧，哦，好的，好了，那麻烦师傅再帮我看一个亡人好吗？讲吧。今年过世的，今年去年3月份过世的，肖竹英。竹是什么竹啊？竹就是竹福的竹，英雄的英。肖竹英，女的。啊。女的，我妈妈。你妈妈恭喜你了，已经到天上了。嗯，到天上了。哎、嗯，在哪个天啊？色界天。色界天啊。哎、嗯，很高。那我姐老梦到她，为什么说在我们老家房子里面？嗯，回来。你经常回来是不是？刚刚上去，嗯。刚刚上去。你妈妈过去有修。哦、我爸也梦到，他说有一天，他说。我妈过来就匆匆忙忙的跟她说很高兴，然后说有后来又匆匆忙忙的走了。看见不啦？好了、嗯。我们念了大概也有200来张小房子了。你妈妈本身的基础也好，做人也好，明白吗？嗯、对。还完你爸爸的债了，所以她走了，明白了吗？哦。像你爸爸这种他妈、哦、要讨债鬼。好了、哦，拜拜了、哦这样，没有时间了，哦、再见了。师傅能不能帮我看看我家的佛台？看了不看了啊，佛台啊啊。嗯，我属男主人是属猴的，1968年属猴的。嗯，佛台可以的。嗯，佛台可以啊。好了，再见了。家里没有灵性吧？好了，没时间了，拜拜。啊，好好好。嗯。哦，谢谢师傅，感恩师傅，师傅辛苦，感恩观世菩萨，感恩师傅。喂，你好。哦，台长你好。你好。哦。你好。台长，我想帮我看看一下2001年属蛇的，我想台长看看这个孩子的名字。2001年属蛇的是吧？是。2001年属蛇。2001年属蛇。想看孩子的名字啊？对对对，因为他的名字，他现在是姓李，木字李，华人的华，光明的光。李花光啊，这还不懂啊？有钱就花光啊，这还不懂啊？对对，对对对对。对对对，这个名字，但我就这名字不能的，叫李花有都好啊，一花就有了。一花就有了。一花花钱嘛，它的谐音呀、啊，李花光的，你怎么不叫李用光的啦？哦，对不起啊。财产，那我那个关啊，因为之前的时候呢，我就自己就改了那个观音的观。观呐、啊。对。叫李华观呐、啊。对。对对对，李华观。他属什么的啦？属蛇的，2001年属蛇的。李华观。华观，嗯，蛇观。一半一半，一般呢这个字。一般一般。李华林，李华林呢？李华林，李华，你为什么不叫李华清啊？李华清啊。新。什么清？新啊，新旧的新啊。宝、哦、星啊，新旧的星啊，李华星啊，啊，属蛇的，属蛇的用心字非常好，用心字非常好。哦，但李啊，那个华就用回了华人的华是吗？对啊，中华的华，李华星不是蛮好吗？
星，就是那个星星旧的星哈。对呀、啊。好好好好，谢谢台长。那想过问那个他的健康方面呢？健康方面当心哮喘。哦，有哮喘。啊，你没感觉啊？小时候。对对对，因为他是心脏有动。好啦，心脏有动怎么不哮喘？听不懂啊？那听得懂，听得懂。那有需要吃些什么东西帮助啊？吃些什么东西啊？多吃水果。都是水果。哮喘的人要保持不能太冷太热吃东西。哦，不能胆固醇太高，不能这个让自己这个血凝度太高的东西不能吃，像巧克力啊，像吃下去喉咙很粘黏的那种东西都不能吃，听不懂啊？听懂，听懂。好了，叮咚叮咚就好了。但台长，我想看看一个亡人，可以吗？快点啦！好，姓许，严跟吴那个许，叫许什么？然后金色，许金莲，金色的金，莲花的莲。许金莲，金莲，什么时候走的啦？2016年，华在2月21号。走的不行啊，本来差点点到阿修罗道，现在还是在人道，现在还是在那个冥府。哦，那我去念小房子给他吗？继续念。好，要至少继续念，要念多少呢，台长？还有63章。26啊？63章，很快就到阿修罗道了。63章，好。好了好了，再见了。好，谢谢台长，谢谢台长，你辛苦了，谢谢。再见。拜拜。喂，你好，刘师傅，你好。1958年的狗，前些天我打电话进去问了图腾，如他讲要我的画380张的小房子，还有我儿子780张，请问这个要在多久以内完成？尽量快一点咯，没办法，尽量快一点，尽量快一点。我预计大概要最快最快差不多要5个月才能完成。你尽量了好吗？可以吗？尽量可以、啊、这样可以吗？可以啊。可以哈、哦。好，还有麻烦卢台长帮我看我的父亲哈、哦、2016年农历六月往生，许多的许，金银财宝金一定的定，许金 定我看一下啊。是。许金定，今年走的是吧？去年走的，2016年。许金定，你给他念了多少张小房子啊？就念了不少，21张还23张而已。但是我父亲在生的时候，他帮助很多人、啊。我知道。啊，许金定，头发蛮少的，他前面有点秃顶。啊，是他都留了小平头。啊，秃顶了有点，眉毛还蛮浓的。啊，眉毛蛮浓的，是，但是他脾气比较倔，啊，脾气不好，是脾气很不好，啊，他现在在哪里呢？阿修罗，阿修罗好不好呢？要不要再给他画小房子？你看看看吧，你给他画一点吧，他在阿修罗的地方不是太好的地方，不是太好是吗？啊，因为他往生第六天了、啊，我就好像梦见他。被带走了，看见了不啦？看见了啦？啊啊！我告诉你，对的，带走的话、两种，一种在下面先吃点苦头， 就是这样。这样子啊？嗯。那我再帮他练小房子有用吗？现在有用啊？有用啊！你现在是他唯一的救星啦，他在下面谁帮他念啊？哦，好吧，这样子啊？嗯。好的啊，麻烦台长帮我看一下我家的佛台可不可以？还可以，可以哈、哦，很简陋了、但是我很诚心啊，比较小，蛮小哈、哦。但是我很诚心，我每天都有在供香换茶。对，换茶吧，好吗？嗯，你还有麻烦台长帮我看一下1986年的老虎，男的女的啦？一个，我的老婆。八
六年的女的，看什么？看她的身体。哦，肠胃很不好。肠胃很不好。颈椎也不好，脖子。颈椎也不好。还有腰也、腰也酸痛，嗯。是。啊、嗯，还有啊，她有一个毛病啊，她淋巴不好啊，淋巴。淋巴腺不好是不是啊，他的喉咙这里地方啊，是他经常好像有皮炎一样啊。对，而且他经常无力，浑身无力。嗯，是。嗯，而且手、啊、请问手有点发麻。嗯。哦，这个我倒没有听到。你去问问他看，他年纪不大，啊、现在手已经有时候经常手有点发抖、啊、发抖啊。嗯。这样子啊。嗯。还有他把他的脚还走掉没走？还有一个在，嗯，还有一个在，还要练多少张小房子？再念49张试试看吧，好吗？49张试试看哈、嗯哦。嗯，好的好的。好吧。还有我那个现在住的这个地方可以吗？可以是可以，没有什么大问题 啊，没有什么大的灵性，就是你啊、你希望你能够多吃，希望你能够多吃素啊。我现在已经吃全素了，我们全家都吃全素了，包括我那个小孩2010年的。是吧，你要赶快加紧。啊、我们全部都吃全素。好吗，其实你吃全素之后你还有点运气，如果你再不吃全素的话你连这点运气都没有。这样子齁、哦。嗯。好的，我一定吃全素。好吧。而且我现在还要放生多少条鱼啊，放生要。至少慢慢放吧，放1300条。这样子哈，慢慢放。我之前许愿了10000条，不知道有没有。你放完了，许愿的放完了、啊，放完了不啦？我是放完了，但是我都是一年呐、啊，一年放的。我之前跟、啊、菩萨许愿了10000条、啊。那已经蛮好了，已经帮你消掉很多灾了。你们家上次有一个灾劫，他帮菩萨帮你们消掉的，放生。是台长，我好像16年了，嗯，碰到很多关节啊。对呀、啊，就是帮你消掉了呀，还不懂、啊？有一次在家里面哦，好像抽筋了、啊嗯，脸都花黑了，嗯、好像又不省人事哦，然后起来整个嘴巴那个牙床啊。都破皮啊，破皮了，本来就是要你中风的，听不懂啊。哦，本来要我痛啊，就是因为你念经许愿放生啊，本来嘛你就躺下来一直躺到现在了，你完了你。这样子哈、哦，好好念经啦，不要开玩笑、啊。我好好念经，好，我知道，我不会间断的。嗯，好啦。好，感恩台长，感恩观世音菩萨，感恩感恩，谢谢。啊，喂，你好，喂，喂，师傅你好，你好，啊，感恩关心，快点啦，没时间啦，啊，快点，没时间，讲了快一点，嗯，好的，83年的狗女的，想看什么讲吧，她梦见师傅告诉她说剩下10个月的命。请师傅帮他看一下，他是不是做错什么事情？大劫，嗯，哦，大劫。上辈子做错的事情，有一个人来问，10个月之后来问他宿命了，麻烦了。嗯。他会突然之间死掉的，撞车啦，车祸啦，嗯。哦，师傅，这样他可以化解吗？拼命念经许愿放生呀。他要念多少张小房子？有的念了800张。好，800张。而且不一定走得了，而且不一定保得了的。像他这种最好，嗯、最好能够在参加法会上的时候，就是师父最好能够帮他加持一下，他就。这个灵性拿了800张就会、嗯、好的，他会去法会做义工，因为这个事情没有一个很重要的人物帮你说一句话的话，你弄不了的。这个师傅您慈悲慈悲，他不是我慈悲慈悲，靠他平时念经修心的，听不懂啊？
是的，是的，他已经知道错了，他现在在努力忏悔，他已经很伤心了。很伤心了，感情上出过差错。对对对。对对对，伤人了，听不懂啊。嗯，他知道错了，他现在婚姻也出事情。跟你说的，女人一动这种淫心，马上男人就出事情，听不懂啊？听得懂，听得懂，他知道错了。对，叫人心，很着急，人心畜生是听不懂啊。嗯，哎，师傅您真的很灵了，因为那天我不是问你那个肉瘤的事情嘛，你过后不是开示嘛？他第二天早上就做了这个梦，然后师父法身告诉他说，就是这两个肉瘤会让他只剩下十个月的命。两个肉瘤了，马上变了那个了呀，变了那个变种了呀，就是人家说病变了呀，听不懂啊？是的，把他吓死了。吓死了，还没死了，还能有还一段时间下下呢，等到死了就、嗯、死了就更下了，下地狱了要。像这种拖下去的都要下地狱的。是的，因为那天我听你这么说，我听到我都傻掉了，我也不敢告诉他。那你知道他第二天他就做了这个梦，我就哎呦，我讲就惨了，我就蛮急了。蛮急了，蛮急也没用啊。师傅，嗯，像师傅他还要放生多少条鱼啊？六千。好，六千。嗯，礼佛要念多少遍？叫他许大愿。许大愿，他已经吃全素了。吃全素了，他有老公不啦？有哦。麻烦了。嗯，好啦好啦。他有老公不就老公、嗯，没办法了。我会好好劝他啦，我会看住他。这种事情不要劝了。我也是有错，如果他做这么大的事情，我没有看住他，我也有错。你有错，你当然应该看住他了。嗯嗯嗯，我也好好看着他了。你知道吗？女人本身已经受报的，所以女人在做感情上出很多投女人的，就是因为感情上辈子的问题啊。是的。所以这辈子在做，你就是容易又重犯。好了，完了。对，他就是跟我说他什么知错，什么知道错还去做错一些事情，我就。听得我也傻，无语了，就好好无语了。嗯，我是嗯，明白了吗？是的。好了。嗯，师傅，您可以看一下他的莲花怎么样了吗？没莲花了。插着咯。掉下来了。一二六四五。掉下来了，看见了。哈？掉下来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所以他十一个月就会走掉。嗯嗯嗯。嗯，没办法。我你当你不穿衣服的时候，你就是个动物，就是个畜生。嗯嗯。就是这么简单。所以这个时候，这个时候根本你不是纯洁的人了，你已经没有资格变成莲花了。我早就跟你们说，栽上去也会掉下来。现在好玩的，现在是你刚刚把你栽上去，马上就把你打下来了。身上脏得不得了的人，马上打下来。嗯，他之前还修得好好的，最近他这个33岁的节，可能他就这么，哎呀，不可。好啦，好好努力吧。好的。好吗？好啊。嗯嗯嗯。再见。师父，谢谢你。再见啊。你好好忏悔。嗯，再见再见。师父，拜拜。嗯。好，听众朋友们，因为时间关系呢，节目就到这儿结束。非常感谢听众们收听今天的节目，就做到这里。那今天打不进电话听众的，明天星期天。早上还能跟台长在空中沟通，好，明天再见，广告之后再见。